感冒多做一件事，比吃药还好得快哦。天气变冷，很多人都会咳嗽、流鼻水、打喷嚏等感冒的症状。我们常见的感冒药，像是大家发烧、头痛就会吃的阿司他米诺费，也就是普拿疼；喉咙痛、流鼻水会吃的 chlorpheniramine 抗组织胺，最多都只能缓解症状。但今年有一项国外研究结果发现，如果你刚开始有感冒症状的时候，像是喉咙痛、流鼻水、打喷嚏时，可以利用生理食盐水的鼻喷剂，2个鼻孔各喷2下，那就可以将整个感冒的时间缩短成2天。也就是说，原本要1星期才能好的，有用鼻喷剂的人只需要5天就能好咯。